連屋企隻嘢都勸你要入手㗎。Double Clean 靜寵 ，Double Clean 寵物級專業機皇，全身升級，雙面極靜，更加 Pro。你以為養寵物係溫馨、陪伴、治癒，其實每日2800條毛毛滿天飛，空氣濁、鼻敏感，各種臭氣分子更加係陰魂不散，毒氣入體。傳統淨化機通通舉晒白旗 ，Double Clean 真正寵物級別淨化機，你吸貓，我吸毛，寵物主子都必備，品超所值。Double Clean 專做清潔品類，實力熱賣受歡迎。今期靜寵升級，更 mini 更慳位，淨化更勁抽，四面加副環吸，每小時449立方米，颱風級循環風量，循環力強勁，每個鐘全屋換氣可以達到7.5次。煙霧暴力實測，每小時285立方米 CADR 快速淨化空氣，全機12度風度，強力環吸，風度口夠大，團毛都可以塞入去，唔會好似其他牌咁棘喺風口，吸到成面貓毛。係兩面首創配方3重強效過濾系統，攔截、分解殺菌、除臭，採取 H13 醫療級 HEPA 濾芯，0.3微米粒粒物都隔走，連醫院細菌都擋得住。最後一層全球首創紫魔方改性炭，專攻寵物各種臭味源，全屋清新。貓杯狀病毒殺滅率大於99.99%，沙門氏菌都冇得留低。屋企有煙聞，大屏幕仲 show 埋 PM2.5 數值，空氣靚唔靚？一眼睇晒海。Totally 淨化機一定要揀寵物級別，等同價格，除塵、除毛、殺菌、除味，樣樣都得。濾芯6至8個月換一次就得，而且安裝超簡單，低耗能，最高檔開足24小時，消耗1度電，慳翻唔少錢買貓條狗糧。最過癮係頂部喵星人專屬寶座，甩帽就即刻吸走，一舉兩得。側邊仲有萌趣撐武器，主子玩到唔捨得走啊！就連包裝盒都超靚，可以做貓屋，仲有防咬電線、防誤觸設計、隱藏式電源接口。低噪靜音設計，即使正常模式細過55分貝，睡眠模式就更低，少於25分貝，比環境音仲要低。造型靚仔，全屋任意隨心放，品超所值 get Double Clean 靜寵 Pro。